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是老张。今天我们来到一台非常有意思的小车——比亚迪海鸥。相信很多人对这台城市代步车都很感兴趣。它的城市表现如何？尤其是高速上面是否真的可以提速到120？提速过程会不会非常的龟速啊？那我们今天就好好的体验一下它。好，走起吧。先来简单过一下外观内饰的一些特点。我之前说蛮喜欢这个黑色的，看到实车之后确实挺酷，奶凶的。但黑色也确实会显得更加紧致。如果让我挑的话，还是挑之前拍的那个黄绿色吧。另外，很多人都很在意它的单雨刮，确实不够好看，但刮雨水的效果没毛病。看，昨天有下过雨，可以看得出来吧？刮的面积还是挺大的，尤其是驾驶位，一大片都能刮干净。这台车的轮胎规格不高，我感觉抓地力不算是很好。如果你平时比较追求驾控的话，那首先得换条好一点的轮胎哦。行李箱实际的装载能力符合我的要求，你看，我把一整套的露营装备都放进去了，露营车、天幕、折叠椅、单卷桌，加上它本来的补胎液和充电线等，还留下一点点空间放点别的东西。那这空间是有点出乎意料的，我觉得平常这样用一下还是够用的。内饰之前也有说过啊，个人觉得比海豚好看，因为它够简洁。这个蓝色配色看着也不错。这台7、8万的车也用了大量的软质材料和皮革覆盖，这点挺让我意外的。配置也很丰富，标配4气囊，顶配还有6气囊了。双屏幕、ESP、倒车雷达和影像、语音交互、定速巡航、多功能方向盘、NFC 钥匙等的配置，哪怕是入门版，这些配置也足够丰富了。只不过这些配置有是有了，只是功能不是很完善。例如这个倒车影像清晰度比较一般，例如这个无线充电，实测的充电效果也比较有限。但看在价格分上，我觉得它的配置已经是无敌的水平了，咱也不能要求更多，对不对？乘坐空间表现也很好，后排的腿部空间、头部空间都非常充足。但大家要知道，它的确是一台4座车，后排中间没有安全带，而且航向空间不太够。后排你也真要坐3个成年人的话，那他们肯定是亲密无间了。动态部分我会分为市区通勤和高速行驶2个部分。现在是早上8点钟，我头上长了个摄像头，我今天要开着海鸥去体验早高峰。早高峰通勤的路上基本上是顺一段堵一段，就这样30公里的路程走了我1个小时20分钟，平均时速22.5公里每小时，表显的平均电耗是 9.7。 所走的路段包括了高架和市政道路。不得不说啊，这2种路都是海鸥的主场。0到60公里，海鸥的电机反应速度还是挺快的，扭力瞬间释放，提速很干脆。所以在这个区间之内的城市驾驶，配合上海鸥的小车身，你会觉得它很灵活，瞬间的扭力强。还有一个优势，那就是堵车，你会发现跟车很轻松，不会像油车那样需要转速提升才能够跟上前车。尤其是有些涡轮车还有一些迟滞，把控不好，动力给多，跟上前车又要刹车，动力就会浪费了，感受很不好。而且海鸥为了撑得起 1.2 吨的车身，它的悬挂天生就要做得强一些，滤震也要配套，所以海鸥的底盘质感很持实，比很多10万级别的合资车都要好。加上重心低，重量大，在60公里每小时以下的车速，你会觉得海鸥像是紧贴地面行驶。那在市区开，我还是要吐槽它的轮胎，总感觉抓地力不是很够，导致车的极限不是很高。如果你比较注重驾驶，那买了海鸥就像上面说过了一样，请务必先换4条抓地力好一点的轮胎，那么开起来车的极限会更好。不然的话，平时建议别太激烈驾驶，尤其是下雨天。另外，这毕竟是一台比亚迪的车啊，比亚迪的调性大家都知道，哪怕是海豹也给你做得很平顺，海鸥也如此，不管是电门的输出还是刹车的脚感都非常的线性，哪怕你一下子深踩电门它都不会是那种一次性的爆发输出，它会有自己的节奏。这也是为什么一平台 3.0 的电车都没有太明显的电车眩晕感的原因所在。哪怕是我在上班路上频繁遇到堵车，这台车的加速减速都不会太打扰我。不过呢，这台车有一个我不太喜欢的地方，就是它的方向盘有点太轻了。
当然，方向盘轻不一定是缺点，在城市代步或者低速挪车，方向盘轻点会轻松很多。我只是纯粹个人不喜欢罢了。说起转向，得益于这台车的尺寸以及轴占比，这样海鸥的转弯半径非常小，很多市场道路的掉头位，海鸥都能够轻松应对。例如这样，我要掉头，哪怕是一侧有车停在路边，我也能够来点位置一把掉过去。平时在城市通勤，你应该能够偶尔感受到这种小车灵活性所带来的小确幸。那么下面就来揭晓它的高速表现。开着海鸥，我总共跑了131公里的高速，花了101块的路费。各位给我点个赞，回个血吧，谢谢啦。那下面就来详细聊一下海鸥的高速表现。先来说结论，用110公里及以下的时速来跑高速，稳得很。它的极速是130公里每小时，从设定上就是可以跑高速的。相比大部分同级车105公里的极速，这已经是一个本质的差别。首先说说加速能力，如果是100公里限速的高速，海鸥游刃有余；80到100公里每小时的加速能力还足够，你能够感受到后背的推力。110公里限速的话，它也能跑，横点给电门就行了。那总体来说还是比较容易维持在110公里每小时的时速，而且不管是噪音还是震动，这时海鸥都还没有什么异样，它还是能够给你足够的信心。110公里到120公里，我个人觉得就是一个难题了，加速时间比较长，车多一点，车速下来了，再提上去就不容易了。除非是一条空旷的高速，你可以持续的维持在120公里，这个时候只要肯给电门就没问题了。可是这个时候震动、噪音等都上升了一个级别，会给你一种这台车要到极限的感觉，需要驾驶员集中精力去把控它。所以我的结论是，跑高速最好把海鸥维持在110公里每小时及以下，这样一切都还好。再来说说高速的稳定性，海鸥的整备质量有1.2吨左右，加上重心低，悬挂韧性足，所以海鸥在高速上面跑是出奇的稳，比大部分日系小车都要稳很多。不管是变道，在高速上遇到一些不太平整的路，还是说旁边有大货车、大客车经过，海鸥都能够紧紧地抓住地面，从容应对。这是我认为它能够跑高速很重要的一个原因。刹车也是很关键的环节，在高速上刹得住比一切都强。海鸥的刹车很有劲，几乎不虚，这也是给了我很大的信心。总的来说，海鸥的高速表现出乎我的意料之外，各位完全可以按照我的建议，110公里每小时以下随便跑。另外来说说续航，在高速上总共跑了131公里，平均时速是81公里，不算是特别高的一个平均车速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表显续航减少了200公里，高速续航达成率是65.5%。那按照我这个跑法呢，405公里的官方续航实际是可以跑265公里的。续航的折损主要是因为电耗提高，平时市区行驶的电耗大概是10到11度每100公里，跑高速的电耗会去到14到15度每100公里左右，这就是它为什么续航会打折的一个原因。那经过这几天和海鸥的相处，我可以给出以下几个结论。它的城市代步一流，非常的轻松，可以看在价格分上可以说是几乎没有什么不足。至于它不擅长的高速呢，在110公里每小时以下也是能够应对的，并不是完全不能跑的水平。那么这样综合下来呢，海鸥就是一台城市代步为主，偶尔可以中短程郊游代步的神车。如果你的需求跟这个差不多，那就买它没有错了。它目前来说应该还算是没有什么明显的竞争对手的。那海鸥的试驾我们就先聊到这里。那如果你觉得我的观点还不错的话呢，不要吝啬你手中的赞哦。我们下个期再见，拜拜。